哎，你好哈、你要我做的那个机车的模组已经做好，就是这个模组。那我现在做好，因为你喇叭是要用你自己的嘛，所以我拿这个倒车喇叭，这个倒车喇叭，这个好像是15瓦还是20瓦的啊、然后我的可以用了，我不知道你的可不可以用。你如果不能用，你就要外接那个功率放大电路才可以推得动。那我现在就是这个喇叭这个线这条线就是60公分比60公分还长啦，我留60公分啊。我现在就是用插头去插一个喇叭，插一个喇叭啊。这边就是跟以前的影片一样，有一个蓝线要去就是接那个倒车灯的正极倒车灯不是方向灯啦，方向灯的正极只要方向灯有亮，它就会叫一声就是亮一下子，滴滴滴那这个电源线红黑就是接12伏，红色接正，黑色接负这个影片里面都有，红色接正，黑色接负，不能接反接反会烧掉那我现在因为没有方向灯那个控制电路嘛，我就用按键来模拟这个蓝色这条线接到正极的动作就按方向灯大概是这样子吧。应该没有方向灯会这样的，因为你太快就没有，它声音还没有播完，它不会有声音。有了不能太快应该没有方向灯会这么快的嘛，所以你大概间隔1秒左右都没问题。按一下是表示有按下去，表示方向灯是亮。我现在按下去，方向灯是亮着代表方向灯亮它也只会响一声而已除非你再灭掉再亮，就这个意思这个就是固定电源要固定接这个是要接到方向灯的正极黑色接负，红色接正，这个要接对这个喇叭线你就接到喇叭的两个接点就可以了就大概是这样子我的那个汽车用的倒车喇叭是可以用没问题。